正所谓机会是留给有准备的人，计划的目标是帮助一班失业和就业不足的人士尽快重投职场。老公你怎样？我现在在竹篙湾等人，刚刚吃完了 show me your love 饭，一阵间又要做检测啦，你那边又怎样好不好？我们在家里找了几天了，已经家里什么都没得吃，我一阵落街还要买外卖，不跟你谈着了，是这样先。阿妹阿妈准备出去买饭啊，你不要成日在这里打机才行，你几时想松班啊？阿妈，我现在在这里上玩游学团啊，听日先上松。咁好啦，我出去啦。阿妈，你去哪里啊？我们栋大厦封了啊，不出得去啊。咁大件事，咁我们怎么生活啊？今天吃什么啊？日咋喎，公司就话要炒我鱿鱼啊！喂，你老细好无良喎、啊！哎，咪住先，我有议员电话，我哋去求助。哇，游学团都有广告嘅。阿晴，你系咪失业啊？吓，啱啱发生嘅事你都知道？疫情加上失业，日日留屋企，又唔知做咩好咧。咁应该点算啊？会唔会考虑用 Zoom 上堂，方便直接留喺屋企，唔使出街都可以学到嘢。咁有啲咩學先？不如等我介绍啲好嘢俾你啦。特别爱增值计划係由雇员再培训局喺2019年10月首次推出嘅增值计划，到而家已经推出第五期啦。正所谓机会係留俾有准备嘅人，计划嘅目标係帮助一班失业同埋就业不足嘅人士可以提升多元技能，达至自我增值，等他们可以尽快重投职场。计划提供涵盖28个行业，一共约500项的课程，其中工联会就提供超过10个不同范畴的行业课程，包括商业、金融、美容、中医保健等等，课程包罗万有，等你可以拣选你有兴趣的课程来报读。计划提供特别津贴，出席率达到60%的合资格学员可以在课程完结之后获发放特别津贴，每月最高可获发放5800元。计划亦都提供就业跟进服务，出席率达到80%的全日制职业技能合资格课程的学员可以获得3至6个月的职业跟进服务，包括职业辅导、工作转介、入职后跟进等等，咁就唔使担心上完堂揾唔到工作啦。而家特别爱增值计划五可以用 Zoom 上堂，唔使同其他同学逼埋一间房度，大大减低被感染嘅机会。除此之外，喺屋企用 Zoom 上堂，时间控制又自由啲，唔使坐车出去，连车钱都悭翻啊！咦，咁好似几好喎，可以喺屋企上堂，网上学习，依家兴啊！咦，正喎，有嘢学，又有津贴。咁阿女，你报完名之后，你帮我报埋一个用 Zoom 上堂嘅金融班啦。嗯，好啊。好，我要报名爱增值啊。家姐，我个游学团仲未完噶。唔使争，报名去到6月30日噶。依家排队做检测都可以用 Zoom 上堂，真系好方便啊！